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人物是丁真。万般皆是命，半点不由人。谁能想到，就在双十一期间，全国男女老少为物狂欢之际，在四川甘孜正抱着一桶方便面回家的19岁藏族少年丁真，在路上遇到了正在拍摄世界高城微笑主题的摄影师胡波。随后一则短短数十秒的视频转瞬间彻底改变了这个少年的日常。在一个短视频的平台，丁真的出道之作瞬间收获 1.3 亿的热度，一度霸屏热点的榜首。而截至11月28日，丁真在微博上更是收获了近50个热搜，阅读近百亿。他到底有什么魔力呢？这里有一位微博网友的评论，字里行间或许可以代表粉丝们心中的热切。这野性又害羞的小狼王，像是草群中涉世未深清澈的月亮，又像是黑夜来袭时部落的统领，拜月凹叫耳饰又像是部落里的标志，在他身上体现的又性感又粗犷，却又带着一丝内心的温柔。网络世界走红的逻辑各有不同，颜值却是普世的硬通货。当粉丝们看惯了都市里的脂粉和金贵后，这一挂天然的野性纯真少年美打破了常规，树立了新的美之标杆。丁真走红之后呢，全国网友眼光齐刷刷地瞄向了祖国西部。粉丝们的礼物呢，如初冬雪吻，迫不及待地速降礼堂小城。在最具公众舆论广场属性的微博上，一场由各方力量主宰的网红造星直播开始涌动了。11月13日认证为甘孜藏族自治州旅游局官方微博的甘孜文旅，在微博率先发起借势营销咱们的康巴汉子有多帅。因其官方背景，丁真也从民间野生网红走进了主流的视野里。现在若打开甘孜文旅的微博，你会发现该账号对丁真的借势营销已经到了接近疯狂的地步了。每隔半小时或一小时的发布频率，每条微博不管和丁真有无直接关系，都要发起丁真话题，跟着丁真游中国，黄子韬要去找丁真等等，不胜枚举。11月18日，红星新闻的微博刊发了消息，四川省甘孜州理塘县文旅体投资发展有限公司证实，已经将丁真签约成为一名正式的员工，有五险一金，每月3500元。该公司是理塘县国资委下属的国有公司，和丁真签了两份合同，一份是劳务合同，一份是代理合同。劳务合同内容是丁真需要为理塘和甘孜的旅游出力，每月3500元的薪资出自这份合同。代理合同的内容呢，是该公司代理他的著作权、肖像权。该公司的副总高小平透露说，代理合同主要是去帮他争取一些利益，外面的公司要找他，首先要经过我们的把关，看看哪些是骗他的，哪些是真实的，以此来保障他的权利，但是我们不参与任何的分成，不与他争利，直播间刷的礼物都是他的。这意味着丁真有了自己的经纪公司，还是国有企业，丁真从草根网红成了签约网红。11月25日，丁真迎来网红路上首个代言，由文化营销公司时差岛拍摄的短片《丁真的世界》成为甘孜的宣传片，在甘孜文旅的官方微博上线了，丁真成了家乡的旅游代言人。在这部数分钟的短片里，雪之清泉洗过丁真俊朗的脸庞，阳光浸透全身，草原与篝火，兄弟与宝马，时间在这里停住，信仰在雪山生长。该视频在微博上发出后呢，截至目前共收获近千万次播放了。传统的故事由数字时代的高清画面来续写，少年丁真从甘孜走向视频网红，再借由微博这个最具跨圈传播力的公共舆论广场，迅速成为全国粉丝心中的宝之少年。而这一切在微博上只用了一周而已。这几日围绕丁真在微博上最热闹的话题，当属是丁真的家在哪儿了。起因就在于，在上述丁真的世界播放之后，微博上不少网友把这个藏族青年的家乡误定位在了西藏，吵着嚷着要去西藏找丁真，这可急坏了丁真的老家四川。11月26日，四川共青团在官方微博率先发布了话题，其实丁真在四川，内容是丁真作为理塘县旅游形象大使亮相成都。
新闻本身中规中矩，但是这个话题呢却一下子冲顶微博热搜，千万网友突然从文中前后文嗅到了一丝诡异。什么？丁真不是生活在西藏，而是在四川，还是此时此刻身在四川呢？就在大家还没有完全闹明白之际，丁真随后在四川一档新闻节目里面，在回答主持人不考虑机票旅费你最想去哪里的提问时呢，做出了某种的澄清，最想去拉萨，那也是我父母最想朝圣的地方。新闻播出之后，网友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丁真的老家真的是在四川甘孜州理塘县，这让四川的网友又好气又好笑。拼了命的借丁真宣传四川，竟然是为了西藏做了嫁衣裳啊。西藏方面呢也是见好就收。11月27日，西藏日报在官方微博向丁真正式发出我们在西藏等你的邀请函。很快，西藏的做法呢在微博上收获了全国的借鉴，山东、湖北、云南、青海、安徽、黑龙江、辽宁、陕西等等也都在微博发起了邀请丁真来我家乡玩的话题，一时间全国都在邀请丁真，这引得网友惊呼丁真刚入职可能没有年假，更引得权威媒体发出了灵魂的叩问，丁真到底哪里吸引人呢？近50个微博热搜源源不绝，让丁真成了近期的当红炸子鸡，风头一点不输微博上的各路红人，甚至是名人巨星。全国争夺丁真的背后，还是热度背后的目光经济势能惊人，有利可图。但是一些担忧之声又起来了，丁真会不会是昙花一现呢？一路看着丁真热搜此起彼伏的微博，相关负责人对此十分乐观，他说目前来看呢，丁真在微博上已经有了近百万的粉丝，且还在迅猛增长，这意味着丁真已经有了自己的基本盘，丁真的粉丝们有了自己的归属地。不管他最早是起步于哪儿，微博这个已经属于他的天地已经为他的长远发展打牢了根基，只要他好好发展，应该能继续获得长远关注。学习起在哦，这是丁真在微博官方的账号上发布的第二条消息。起在是藏语，意思是现在进行时，正在的意思。配图是丁真正在认真学习的样子。原来丁真没有读过书，走红之后，网友们都希望他能抓住改善条件，好好读书，行走长远。而丁真也没有辜负粉丝们的期待。有粉丝在其微博下评价，别人当网红直播带货，这孩子被抓去做作业了，义务教育虽迟但到。还有媒体问他说是否想要当明星呢，他的回答一如既往的质朴，想要当赛马王子。有媒体观察人士表示了，全国各地的文旅官微已经纷纷在微博上跟丁真成了朋友，其实微博上还有其他广泛的大 V、跨界互动早已经成为常态了，而且是独有的常态。希望丁真也能抓住机会多跟其他大 V， 特别是知识类的大 V 学习。而微博的相关负责人则表示呢，很乐见像丁真这样的社会热点温暖人心，微博不只有娱乐，而是多元生态，他们的能量加起来才是我们所爱生活的全部。雪山高原的纯净没有污染丁真的心灵，相信真正喜欢丁真的人呢，除了爱这张纯净的无邪之言，更希望他能铸造起更为丰厚的知识与灵魂。丁真的路还很长，希望其不做昙花，要做格桑，愿丁真成为格桑。今天的文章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好了，各位小伙伴，晚安喽。